很感谢大家能够来到我跟恩恩的订婚典礼的现场。站在我身边的这个就是我这辈子最爱的那个人，他值得这世间一切的美好。能够遇到他，是我最大的幸运。我也希望能够借此机会，在这么正式、这么有仪式感的现场，来弥补一下我之前的一个遗憾。

要做。

你现在是所有女孩羡慕的对象，我看着都想嫁了。你先有男朋友再说吧，要有楼总那样的呀，我也嫁。楼总是嗯嗯的，五点二克拉的戒指，我爱你，太浪漫了吧。我男朋友只会发五块二的红包。安王的裙子是纯手工定制的，得六位数了吧？你好吧，这就是霸道总裁的宠爱吗？没了我也想要。怎么了，恩恩？哎哎，你怎么了？ 我待会儿来。他咋了？这就是霸道总裁的宠爱吗？没了，我也想。五点二克拉的戒指，我爱你，太浪漫了吧！怎么又吃完饭一屁股坐沙发上了？这是要美少女战士变成美少女壮士吗？来，吃点水果。<laughs> 这可是你今天第一次笑得这么开心。 是不是有什么心事了、啊？有这么明显吗？当然，你是我的小太阳，你是晴还是阴，我都知道。也没什么，就是最近烦心事儿比较多。你看，咱俩又上热搜了。这什么热搜啊我？我现在变成了人人都羡慕的灰姑娘。你说，就一个东施的事情，就已经把我搞得焦头烂额了。然后这这还有这些乱七八糟八卦，哎呦，烦死了。 好了好了啊，抱抱抱抱。咱们呀、啊，就当做是这些人给咱们俩的祝福啊。不，他们是祝福你，我在里面就是一个代号，楼总的神秘女友。我哪神秘啊？一点不神秘。嗯，那要不这次高调一下？还是算了，我还是老老实实的吧。我去洗澡了，变身一个香喷喷的美少女，走了。 之心定制五克拉钻戒，大师手工内刻两人姓名。A W 的手工定制礼服，华尔顿酒店包场，业内名流悉数到场。钻戒、礼服、酒店，这订婚细节也太清楚了。来，擦一下。 说实话，你是不是不喜欢我出去拍戏、啊？自从你上次接我之后，就再也没来过了。啊、哦，没有。我们八二最近遇到点困难。出什么情况了？很棘手吗？嗯，有点。合同纠纷。所以八二的人现在心里都有点烦。没事儿。 我知道拍戏是你一直以来的愿望，你就安心拍戏，我支持你。